张胜，张胜是我的，我的，你不要痴心妄想。哎呦，哎呦，你校花也有不自信的时候啊。好男人就摆在那儿呢，我们公平竞争嘛。高温若寒，你刚进 JM 一天，狐狸尾巴就藏不住了。你在外边不是有一个男人吗？不是他帮你，你才进的 JM 吗？你就不怕他说你过河拆桥，让你吃不了兜着走啊？哎呀，我吧，不像有些人，心里明明想的要死，表面上还要装清纯。我特别透明的，我想要什么，我拼死都会争取。那你要是不服气，咱们就宣战呗。你看吧，你还在这装呢，那你就等着看我怎么拿下张胜吧。你的肌肉好结实，靠在上面好有安全感。那你见的男的可能算少的，我肌肉再结实也经不住你这么折腾。高温，行啊，在家里教宝贝嘛，来公司就军训，对他是残酷了点啊。张同学抱吧。你还愣着干什么呀？报告，我抱不动了，就让他躺一会儿吧，一趟一趟摔得也怪累了。这高温若寒进 JM 呀，就是冲张胜来的，还一点都不掩饰。还好张胜不理他，根本不吃他那一套，哼，活该他在地上躺着，丢人现眼。怕什么呀？就是专门说给他听的。溜冰，你们去不去？还有谁去啊？据说男生都去。哎呀，那我是不是应该再化点妆什么的呀？黑灯瞎火的，谁看着呀？宋楠，你去不去？啊，我不去，我快累死了。去吧，去吧。我想困了。没意思。哎，不对，今天晚上会不会紧急集合呀？哎呀，肯定不会的，第一天嘛，把心放肚子里吧。对了啊，半个小时之后啊，我们分批翻墙出去，到时候溜冰场见啦！耶，太好了！以后呢，我们就是同事了，所以有什么消息你要分享给我哦。慢点。听我说，你们呀先去，不要那么多人在这儿聚集，目标太大了。你们先走，那边汇合。去。小姐，好，来。
说我要去啊？我去，张生，你什么情况啊你现在装乖乖生了是吧？我一去，那女生都围着我，有你们什么事儿？霸气！我是为了避开高温若寒。不是，是李子吹口哨玩呢。废话，当然是了。看你这个样子，像是去逃难的呀。你怎么穿这么整齐啊？哎，我这叫战斗素质高，搁在战争年代，只能我保护你。你穿着睡的吧？嘿，算聪明。张同学，那没想到啊，竟然是你们两个人到的最快啊！再给他们5分钟。这帮家伙娇生惯养吧？他们还以为我们军训第一天不会搞什么紧急集合。我们打的就是他们一个措手不及，你看，一打正着吧，我倒要看看有几个光着屁股下来的。怎么回事？他们非得我上去瞅瞅你们？李 Sir， 我想问一声，如果他们都不来，有什么军规处置他们吗？如果你是说他们偷跑出去玩了，那么他们第一天的成绩就是0分。那我们队赢了。哎，我们来2个人，完胜啊！岂有此理！一个人都没有，一个人都没有啊！他们一个人都不在乎啊，丽瑟，他们。今天晚上缺席的，明天早上罚跑5公里。太对了，李 Sir， 对于这种无组织、无纪律的同学，一定要严惩，对不对，宋暖？啊，对。对。哎，你们太慢了啊！我都超你们2圈了啊！快点，加油，体育精神啊！哎，快点！还有说，昨天是谁这么缺德啊？提议去溜冰的？太可怜了！这会儿开始，这就滋儿了。你昨天玩的不是挺开心的吗？不行，我真不行。早知道就不去了。哎，真是的。要没事请你去，自己上赶着去扑了个空。你死吧！哎，第3圈了，第3圈了啊！哎呀，一失足成千古恨啊！形容他们此刻的心情再贴切不过了。哎，你说咱们要不要表现同情一点啊？为他们加个油，或者愤愤不平？要不然咱们就这么着处在这儿，是不是显得有点讨打呀？看不出来你还是个24K 纯金老好人呢。
步步这边，好完了。精神可以啊你。哎，差不多得了啊，再演就过了。你就不怕剩下那18个人追杀你啊？哎，你别说啊，这瑜伽可真没白练，一点都不觉得累。再说了，我们再怎么也是同一战线的，追杀也不可能追杀我，追杀你们俩。哎快点，快点！等等，我跟你说个事儿。哎，等我洗完澡了。哎呀，急事儿，急事儿，过来。什么急事儿啊？你出去！出去！我给你上去了！哎，这叫啥玩意儿？你是不是以为我会尖叫一声跑出来呀？对不起啊，让你失望了。哥哥，要是把高温放到社会里面去，他比咱们俩都强多了。咱们俩在他面前，简直就跟那幼稚园的一样。别再干这种傻事儿了！哎呦，气死我了！射击的最高境界就是人枪合一，记住，3点一线，靶心、瞄准器和你的眼睛要在一条线上。瞄准以后，深呼吸，吐掉半口气，然后射击。听见没有？都给我打起精神来啊！我们以3个人为一组，考核还是以小组竞赛的形式进行。考核马上开始。现在我需要2个人来报靶，我只记得2个人的名字：张胜、宋暖。出列。
暖不会吧？啊，是这样吗？报告教官，我100以内的4则运算得需要计算机。不用4则，只需加法。那我也算不清楚。智商怎么上的大学呀？啊！目标秀禾堡，距离100米，打开保险，开射箭。宋暖，你在学校的时候就被周格格指使的滴溜溜转，我以为你有长进了呢，你怎么还这样啊？我怎么就没办法和他们连成一条线呢？周格格也就能这么对你吧？你真是我见过全天下最卖兜的女人了。那这是好呢，还是不好呢？我告诉你啊，周格格她就是个自以为是的公主，她就是一个把自己惯坏了的自恋狂。他是我最好的朋友，你别这样说他。你呀，你早晚栽她手里，你让她卖了还帮她数钱呢。哎，你既然这么害怕，干嘛还主动来抱把呀？我是怕宋暖会更害怕吗？没想到你们女生之间也这么仗义啊！我不是对每个人都这么仗义的，只有宋暖这么好的人，我才会对他这样。像高若涵那种，哼，算了吧。哎，对了，高若涵对你这么主动，你是不是很烦他？还好吧。啊？他都已经冲到你们男澡堂去了。他也不是故意的吧？你男生接受度可真高。啊？没有，我说你是好人。哦，嗨，你这么认为，宋暖不这么认为，他一定觉得我是个坏人。我从来都没有这么觉得过。哎，差不多没声了，我出去看看去。你在这儿别动啊。哦。哎呀，还真体贴。注意安全！你干什么呢？谁让你开的枪？张同学，你没看到他抱把吗？我没看见。住手！张生！张生！我是真的把他打死了吗？没，别吵，别吵，别吵。没那么容易。哎，太好了，我还以为我把你打死了呢。张胜，你都不知道刚才枪响的时候，我都吓死了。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真的？没事，真没事。哎呦，吓死我了！你说你要出点什么事儿，可怎么办呀？真没事，真没事。去吧啊，去。哎，我
我想过我这辈子10000种死法，但是我没想到差点死在你的手里。哎呀，你就别这么说了。李四刚才把我臭骂一顿，我已经很内疚了。干嘛呀？我这开个玩笑，你干嘛那么认真啊？担心我？是不是嘛？岂有此理！太不像话了！今天上午就差那么一点点，你们就出意外了呀！一切行动听指挥，听指挥！你们呢，就是不听，一个个在家里自由散漫惯了，到这儿来要守纪律。宋暖同学，请你出列。你必须要接受惩罚。我们的登山负重，你要比别人多负1公斤。报告黄老师，他不是故意的，我们不追究他责任。这跟你个人有什么关系？家有家规，国有国法。在军训营犯了错，就必须受罚，因为在这里，哪怕是一个小小的失误，都有可能让你的同伴失去生命。紧急集合那天，大家都接受了惩罚，这次我也愿意接受惩罚。教官，我们女生都绑着那个沙袋负重爬山的话，那我们以后腿的不都变成大象腿了？你说什么呢，郑蓉蓉？你还有脸说啊？你们现在积分排名垫底，你知不知道？啊！同学们，要想留在 GM， 你们好好的给我爬山，否则谁都别想留在 GM 了。开始。王子，怎么样？我没事儿。我跟你说，我以前在日本的时候，那富士山都经常爬的，这个小山不在话下的。最近这几年老喝酒，把身体拉掉了。没事没事，李嫂，你不用管我，你就管他们，管他们。加油加油，快快快！来，注意调整呼吸，加油，快！干什么呢？教练，1分钟。行吗？可以。扣1分，下一遍。哎呀，教练，怎么跑得这么慢呢？快上，快上，加油！啊，努力，快一点你，太慢了啊！你俩不错，来，我看俩谁第一啊？哎，赵川，那个我不行了，你先走吧，甭管我了。听上去你快壮烈了，差不多了，你去吧。行，那去了啊。好痛！赵川，咱们是不是一组的呀？哎，你爬那么快干什么呀？你也不知道扶我们女生一把。加油！啊，加油！赵川，你太不通人情世故了吧！要有体育精神，要有竞赛精神啊！行，赵川，你给我等着，你记着。怎么办啊？爬啊！走，快点。加油加油加油！出来！加油加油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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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！我不想了，你让我靠一下。哎，宋暖比你多1公斤都没，你坚持一下吧。我那，哎呀，我脚崴了，我崴脚了。我告诉你啊，我要是拖后腿了，咱们可都遭殃啊。脚崴了，
教官说说，给你安排辆车，先让你回去，好不好？我帮我揉一揉就好了。不会。不会？那行，那我就当最后一名，反正咱们三个是一组的，咱们就一起被开除好了。只要跟你在一起，我干嘛都愿意。快帮我揉一下吧。这个。干嘛？这让你告诉我，这不是真的吧？哎呀，赶紧走！怎么会有这么好安排出的女人呢？我不走呗！快走啊！我们不能当最后一名，快点！哎，走啊！哎，你躲我干嘛呀？我又不是雷公电母。你看你好了吧？能站起来了吧？实在不行，你就0分好了，我帮宋暖帮你拿分。磨蹭什么呢？啊！赶紧走，赶紧走！快！来，把你沙袋给我。哎，不行，这不能卸，这再作弊就完蛋了。逞什么能啊？快给我！哎呀，不行！我现在射击成绩一塌糊涂，咱们这项也不能落下。你就别管我了，快去抢第一吧！你确定吗？快去呀，快去！真的可以啊？这可以。报告，红4赵小川。报告，张科。报告王烈，你们真的挺快的。报告，那魏若涵，不许帮他，让他自己上来。张小川，你看别人组多互帮互助的呀！加油！1、2、3、4。赵老师，报告。到了。报告，宋暖到。今天大家表现得非常不错，没有一个人放弃。此情此景，我们唱首歌吧。日落西山红霞飞，战士打靶把银归，把银归。胸前红掌映彩霞，愉快的歌声满天飞，愉快的歌声满天飞。都不会唱，那就选首你们会唱的呗。哎，我给大家来一个啊！哎，这里的山路是高啊，这里的水别满了这个，满了。哎，那谁再来一个吧？啊，谁想一个？看昨天的我们走远了，在命运广场中央等待。那模糊的肩膀，越奔跑越渺小。曾经听见往前的我们，在举杯祝福后都走散。只是那个夜晚，我深深的都留藏在心坎。长大以后。
啊。对，哎，我就纳闷了啊，你说你不招惹人家，人家会往你身上扑吗？他怎么不往我身上扑呢？哎呀，我算是见识到了，咱们 JM 的女实习生真是什么类型都有。高温若寒是生扑型，周格格是假装清高型，还送我一面膜。我这么帅的脸，我用贴面膜吗？我，哎呀，轻点。这都送你面膜了，你还不领情啊？说什么假清高？来，我给你贴上来。对，贴了，不贴我不贴你，贴上来了，你留着你自己用吧。给我了啊，哥哥送的。对啊，谢谢啊。上哪儿？哎呀，还有啊，你看，钟灵，是叽叽喳喳型；那个郑蓉蓉，是少妇怨妇型；宋暖是我特别想知道，宋暖在你心中是什么形象？说说。你为什么特别想知道？你看啊，你俩是前世的仇人，今生的孽缘，谁不好奇啊？说说这说。哎，不知道，接着按，快点。那我上劲儿了啊！轻点。全体都有。立正。稍息。立正。拿出点精气神儿来啊！拿出点我们 GM 人的精气神儿。一个个懒散的啊！我不得不警告你们。我告诉大家，这几天积分排名的最后3名到底是哪3组？最后1名是紫色组，倒数第2名是绿色组，倒数第3名是橙色组。下面请李 Sir 训话。你们当中谁玩过 CS？ 好，那规则我就不用多说了。今天我们进行 CS 车轮大战，7个颜色，7个队伍，按照抽签的顺序进场，2-2对抗赛。哪组先牺牲1个人，请主动举起手中的白旗，代表整组淘汰，以此类推，重新计时。我们的分数是按照每队进场开始到组员被击中的时间长短来排名。都清楚了吗？清楚了。清楚了啊！那好，好得很，我们就不废话了，请每组选1个代表到李 Sir 这儿来抽签。来吧。咱们要不然打个赌啊？赌他们多长时间出来？好啊，哎，我猜10分钟。怎么也得20分钟吧？10分钟太丢人了，这个。我以前跟朋友玩过，足足打了1个小时才分出胜负呢。你这挺长时间。对啊。赵老师啊，你给我分析分析呗。同样都是打 CS， 专业的和业余的有什么区别？我想啊，大家都玩过 CS， 但是这个 CS 的场地呢，有着千差万别之分。哎，不说别的，咱就说枪吧。我当年玩过那种山寨的镭射枪，简直太差了，5米之内连人都射不到。哎呀，真是玩具级别的。不过这次的场地我好像做过点研究哦，是按照国际6至7人标准赛设计的，用的也是 CS 国际联赛的标准用枪哦，是可以对人体射击的。得了吧，跟你们玩过似的。就是。我觉得这个赌好像也没有必要打了吧？我觉得也是。第1名和第2名都坐在这儿了。哎呀，一会儿试试。哦，
们家张胜真帅。真是搞不懂，怎么有女的可以这么急？我就2、3，弱爆啦！听说，你们2个去找一个3面都可以掩护的掩体躲起来，不要出声。狙击手的任务交给我，你们的任务就是不要暴露自己，不要拖后腿。OK。去。哎，谁中枪了？来，摇起来，对，晃起来，打个点，对，大一点，摇，哎，好，哎，出来吧，我们赢了。小超，如果最后只剩下我们组和张胜组的话，你会手下留情吗？别忘了运动精神。听你这么说，放心多了。不过当然了，这兄弟情谊嘛也很重要。开个玩笑，加油！真被我这乌鸦嘴给说中了，最后2组还真是我们。你说我这看到宋暖，我是打呢，还是打呢？你这不是已经有答案了吗？就张胜的脾气，他肯定玩个人英雄主义，所以我们要抓住他的短板，就是宋暖和高文罗汉，他们俩肯定躲起来了。如果你们发现了张胜，千万不要应聘啊，主攻那俩人就行了啊。真够阴的呀！哎，我这不是运动精神吗？哎，是我，别激动。哎，坐这儿来。咱们这样不行，赵小川太了解我了，我们得重新布置战术。宋暖，那你出去放哨，因为咱们仨在这儿太容易被一锅端了。我和张胜呢，先商量，等我们商量好了，我们出去找你。好。行吧，那就这样啊。哎，你去哪儿呀？你在这儿陪我待一会儿。分头行动啊！你干嘛？哎，难得就我们2个人，气一下。不是，我告诉你，你别喊啊！你要是喊，我们全都暴露。不，快给我别这样，给我。行，够。哎呀，够。哎呀，别动！别动！你别动！我开枪了！我开枪了！别动！我们这3个人，等一下，我真开枪！再往前靠，我也开了。谁开枪？我没有啊，我也没，我没有啊，我也没，不是我也没开。谁开的枪？快说谁开的枪？哎，我，是我。小川，你们赢了啊！我死了，赢了。我不行了，实在是受不了了，太猛了。谁开的枪？我呀，我自己。真是的，我不就亲你2下吗？你还至于自杀吗？哎，别冲动！哎呀！本来呢，2组是名次已分，但是有人提出了质疑，就是这个张同学的自杀问题。你们能给我解释解释张胜为什么要自杀吗？抓紧时间，大家都等着呢。那个时间太长，不想玩了。
周哥哥，为什么呀？当时怎么了？当时我们几个靠近小木屋的时候，只有宋暖一个人在外面站岗，高温若寒还有张胜都在安全屋里。紧接着我们就听到了一声枪响。我估计啊，某些人肯定是把张胜给逼急了。只说你看到的事实，别加自己的推断。宋暖啊，你说说，当时你到底看见了什么？